大家好，我是三九教育局的德文老师，今天来跟大家讲一下这个车螺纹。这个螺纹在 U 级里面已经画好了。现在我们把这个图导出去。现在我们把这个图层里面的所有东西把它删掉。这个现在已经没什么用了。现在我们把这个实际图层设为主图层。现在我们打开，合并一下这个螺纹加工这个零件已经进来了，它这个地方就是0点。然后我们把这个图层设为主图层，然后这里这里视图俯视图，把摆正。摆正之后，我们现在在这个车身轮廓，先选择一下结束，完整的。现在我们把这个设为主图层，这里可以关闭了，关闭。看到实际上我们做这个螺纹呢，我们只需要这两条线就可以了，只需要这两条线。我们车削的时候，这两条线就可以了。然后现在我们这画两条线，把它连起来把它连起来。像这样就可以。现在我们进了车螺纹的时候，我们看一下，这个它有一个车螺纹的这个选项。在这里车螺纹。然后进来了之后，当然我们也是需要把毛杯设置好。毛杯没设置好的话，到时候也会出现很多问题。既然我们都在车螺纹了，我们就默认这这个外径已经到位了，就不要去考虑那么多了。这里也有内孔，这里是内孔，其他可以不用理会。那么车螺纹的之前呢，我们肯定就是说要把这个退潮槽把它做出来。上一章就讲了退潮槽，对于大家来说是比较简单的。退潮槽做出来，然后这个肯定是先把这边测出来，测出来之后，然后再测这里，来孔测出来，然后再测螺纹。我们现在呢，先测一下我们就把这个槽测了，然后再出车，就是出车经车这个地方内孔测出来，我们就直接开始测螺纹
现在车槽。重新串了一下。重新串了一下，然后现在生成下来。这里是没有问题的。先仿一下这里。这里是没问题的。没问题之后，这里槽已经做好了。推导尺做好之后，我们是不是这个就可以测外螺纹了？那么现在我们先可以量一下这个距离啊，垂直量一下这里。选择垂直。这个60.5应该就是60的。我们这个图没有处理。假如我们就按照60度来做，按照60来做。按照60来做的话，现在我们就开始测螺纹。这个螺距呢要根据图纸来的还有呢，有的是可以查表的，有的是可以查表。然后比如说这个螺这里呢，就是说设置这个刀具可以测几毫米的螺纹。假设我设置成2.5的话，它就是可以测，至少是可以测2毫米的螺距的。显示一下刀具是这样的，可以测2.5的。一般测2毫米的比较保险。然后它这里是倒层，它这里倒层是表示螺距这也是表示螺距，它只一头嘛，只一头，60度。这个可以，这个参数，然后这里可以由表计算，由公式计算。我们先点进去看一下这里有表计算，就是查表。比如说我60这1.5大径小径是这样的。看到没有？它这里就直接给你计算出来了。结束的时候可以选择结束位置，然后比如说我选择在这里，那只负11，那起始位置我可以多给一点，大于一个螺距就可以了。然后这里1.5，我给个3毫米没关系。这里面可以选 G92、G32、G92选上，然后枪弄切削量，然后切削5次，先走一个。然后我们仿一下。走了1刀，这里走了一根远，2刀、3刀、4刀、5刀、6刀。它有精加工有1刀，它需要精加工的。5刀，它有个精加工。最后精修次数1，所以说是6刀。然后这里是10毫米，这里太多了，
写个3毫米就够了。因为这里我们已经给了1个3了。先这样，先生成一下刀路，对吧？这个螺距呢，它是可以查的，深度什么之类，它可以有表得出来的。但是实际当中，我们加工的过程中呢，它也是会有差异的，有的是要用通规、指规来配合着使用的。所以刚开始我们把刀补呢，把抬一点点上来，外径呢就抬一点，内孔就退一点，然后所以说留一点量，然后再刀补，然后把它补回去，这样呢就比较准确，不容易出现废品。如果说你直接按照这个公式来的话，螺纹是做了，但是有可能拧不进，要么就拧进去就很松，所以说需要配做需要配做一般都是没什么问题的就是按照螺距的1.1倍来做深度的话，直径方向直径方向。然后这里内螺纹已经做好了，现在我们做这个外螺纹已经做好了，我们现在做的这个内螺纹现在我们做这个外螺纹的时候现在做内螺纹先做内螺纹。做内螺纹，我们首先把这个刀把它换过来假装我弄个2.5显示一下刀距，显示一下刀距，我们就看一下刀距的方位这些是不是对的然后我们再去看一下它的参数，这个是有个追度的我们先做直的再说。有公式有表，然后这里就需要有绘制的图形这里应该是可以有那个度数来算的度数。那我们测量一下这个度数是多少？度数20度的话，那么单边就是10度，对吧？单边就是10度。我们现在测量一下这个直径，这水平这垂直38.59把这个数记一下38.59。然后现在我们基础大径38.59。先看一下看到没有？它这里是直的，实际上这个有锥度，是不是？有个10度的锥度，所以说我们要输个锥度10度，再来计算一下看到没有？这里它是反的，这里不是正10，这是负10度负10度。看到没有？在这里的时候，那么我们就要根据
这个螺纹的，这是小径啊，这是小径，大径在这里面。那么我们可以直接偏置一个距离啊，这里补正，我们可以选另外一条线也可以啊。假设我们是1.5，哎，1.5就是1.1的话就是1.65，就是0.8左右，零点1.65除2啊，应该是可以这样的啊。保证一下啊，复制啊啊，它现在这里已经怪了，对吧？已经怪了，咦，要确定一下，保证方向啊，应用一下。然后现在这里我们可以做它的延长线，这里可以做它的延长线，这道路必须延长出来啊，延长线。然后这里就有打断延伸啊什么之类啊，我们就选择延伸啊，延伸啊，我们然后再修剪，再剪掉一下，打断啊，修剪两物体。啊，现在我们已经修剪了，那这里实际上还不够，这个地方还不够，但是呢，我们这边已经车过了，车过了之后，它这里已经没有了啊，理论上是没有的。但是如果说我们先做到这边的话，就需要让它车出来呀，所以说我们就延长一点。这里就是需要延伸啊，延伸出来啊，看到没有？它现在这里已经延伸出来，现在我们再进行打断啊，进行打断，修剪两物体，打断啊，确定一下，然后这些我们就不需要的就可以把它删掉了啊。实际上我们这里可以画一条线过来啊，我们先画一条线，把现在它的点把它捕捉到啊。啊，不要的我们可以把它删除掉。啊，现在我们就这样啊，这里把它删除掉，这里没用的。啊，就说我们知道这个需要车多深的时候，啊，我们可以把这条线呢镜像出来啊，可以把它镜像出来啊，然后再测量一下这个直径是多少。我们先连两条线啊，现在我们可以进行补正，也可以进行啊。现在我们进入建模的时候，
我们可以让它产生一条和它相对应的这个，就是说镜像的那个线出来啊。现在在这里的时候，它这里应该是有一个可以镜像的啊。这里给镜像啊，选择镜像的图形，我要镜像这条线，对吧？然后结束选择，然后比如说我按，现在我就按，看到没有？它这里已经镜像过来了 ，x、y 它属于 y 啊，y 分镜像。那么我现在是不是就可以测量它这个尺寸垂直就是40.65，我们把这个数记到40.65。40.65先看一下结束点，我们在这个地方看到没有？现在这个刀体太大了这个刀我们也要处理一下，这个刀太大了。现在我们进去处理一下这个刀具这个刀杆很粗这个刀杆很粗。你看 A 的32了，我们比较说搞个18吧，18这里18，然后这里 C 搞个12，先看一下，显示一下刀具现在细多了，对吧？我们再生成一下看到没有？它这个刀具路径就是根据这个来的。比如说我这里是可以选择它做几刀做的5刀6刀我们现在来仿一下以前有个同学他问过我这个锥度螺纹这怎么做现在就是说模拟一下因为我后面这些刀路呢是没有用，所以说它会出现烂的报警没用就把它删掉免得影响我们的判断实际上内孔我们是不是应该先把内孔先把它车一刀看到没有？这个螺纹就车出来了这个螺纹就车出来了。所以说我们要学会判断
锥度啊，锥度锥度螺纹，锥度螺纹加工，确认一下。这个就是根据这个的判断啊。这个我们经常会运用到，就是这个左旋和右旋，就是说这个左旋或者右旋螺纹的时候，还有呢就是说我们需要通子规来配合着使用啊，来检测螺纹的正确性。啊，今天这个螺纹啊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